人生一世，草木一寸，每一个人拢是世界上独一无二的个体。一世人亲像做人客，按出生甲死亡的人生路程，好亲像做人客共款，终归尾拢爱转去。毋通食无100岁，烦恼几千年，烦恼13代子孙无米通煮。活得快乐是咱人生的目的。只要活一天，就要家己活甲快快乐乐。人生短短数十年，毋来享受要等何时？学较乐观咧，凡事往好的方面去想。怒气人算性命，略痛心长岁寿。毋通规工忧头甲面，哀哀杂杂。生活的美妙在努力，互每一天活了搁较好，活了搁较健康。咱一世人的打拼，劳心苦战，目的就是要每一天会得过得快乐幸福。万贯家财食3顿饭，千厝万花嘛困一顶床啦。咱来出世，双手是空空，死后一场樱花梦。万项计较袂轻松，事事忍耐是高人。人无千日好，花无百日红。好梦是毋是紧拍醒？人生得意有几时？人生是在有影底，记得少年也咧徛竹马。目真哩，头毛喙手白。山中也有青年树啦，世上难逢百岁人。人生可比是一出戏，戏若搬完就好转去啊。人生在世无久长，世事可比在梦中。争强求利有何用啊？一旦无常，万事空。咱身体呢，爱顾好健康，看赢百万富翁，金玉满堂。好嘅爱3顿的食，好命嘛爱身体勇健。千斤重担有人扛，4两边疼无人摕。万斤良药，毋但着身体定着啊。讲巧的顾身体，戆的顾家伙。人生自古想袂死呢，人生自古又想袂破病。今仔日呢，咱若想要住伫世间的美丽，除了健康万般拢是假，咱大家都爱量早来甲觉醒。美笑有解语之花，梦有姿彩的美名，伊买袂来，借袂着，偷也偷袂去。讲随时伫咧微笑的人是世界上上界富有的人，因为伊乐观知足。大智慧的人经常是笑头笑面啊。微笑若是咱人类共通的语言，是爱的表现。微笑，食菜取一步笑，查某人取一个笑。咱每日若大笑3回，较好一个食林爽糕嘞。一日3摆笑，较好食补药；一日笑眯眯，享受食百里。笑头笑面有通食，阁有通剩啊！喙笑目笑3分饱，唉声叹气在温无啊！气气在心底，笑笑回人咧。世间难得在此寿，哪有开花免忧愁？一日平安，一日福，会当过着一日的平安，就是一日的福气。一日清盈，一日善，一日无事小新鲜，爱好好啊享用每一天，互每一天拢是咱上好、上界顺心如意的日子。每一天也拢是上天所赐的礼物啦。咱爱珍惜人生，享受生命的每一个当下。甲恁分享到这。